气象局已经说了，周末这2天，华北地区包括北京在内的人们没事尽量少一点待在户外，因为会出现比较罕见的大风。我们看视频也看到了有不少事故，包括铁皮被风刮掉，把人的脑袋都削掉。这一种风几乎可以和我们广东、福建的台风相对比。我们广东都出现过孕妇被吹爆的玻璃窗、割喉死亡的消息。有的人说呢，要警惕美国，是不是美国在搞气象武器？首先要说明的一点，目前没有证据证明是美国干的，因为人类的气象武器暂时还没有制造大面积风暴的能力。至于其他的气象武器有没有呢？有先来说第一个，最简单就是人工降雨。不要以为它是为了防止干旱那么简单，实际上它还可以害死人。在越南战争的时候，北越军队经由胡志明小道输送士兵和物资给南方游击队。尽管美军已经在空中喷洒了化学毒药，但还是无法摧残这一条运输通道。于是美军再出一计，用人工降雨，让胡志明小道每一天都保持泥泞不堪，而且山洪爆发，冲毁道路，终于就破坏了南方游击队的供应。那么人类掌握的第二个气象武器就是人工引雷就是用导弹、火箭或者无人机携带金属导线飞到目标的上空，把云层里面高达1亿伏、几十万安倍的雷电引向目标。是什么目标呢？目标可以是军事目标，也可以是敌人的电网设施。目前只有中国、美国掌握人工引雷技术。人类掌握的第3个气象武器就是人工海啸。俄罗斯的波塞冬导弹，它可以引发100米级人工海啸。这一个核动力导弹长24米，直径2米，100米高的海浪足以淹灭所有沿海城市。第4个气象武器是人工地震，这个对敌人的地理要求比较苛刻，必须要在断裂带才能发挥作用。第5个气象武器就是气溶胶遮蔽，就是向平流层喷洒硫酸盐颗粒，制造持续性气雾屏障，干扰卫星和导弹的系统。最后一个，第6个，电磁脉冲气象武器，就是通过高频电磁波干扰电离层，改变大气环流模式，可制造区域性超高温或者极寒的天气很热或者很冷都可以制造。目前中国和美国都在努力研发这个技术。其实呢，还有一个气象武器就是卫星点火，用卫星向敌人的森林发射激光点火。理论上在10万平方公里的森林，可以1分钟就点火几十个地方因此呢，目前人类暂时还没有制造出刮大风的气象武器，就看中国和美国的电磁脉冲研发的进度了。